32岁的乐基儿与天王黎明自从去年10月结束了4年的婚姻生活以后，犹如脱缰的老马，和新西兰冲浪教练游山玩水，享受极乐生活。近日又有消息传出，他不仅拿着赡养费倒贴小男友，出钱共筑爱巢，更是不顾前夫的感受，仅离婚半年就已经答应了这位男士的求婚，火速再做人妻，对外极力否认婚讯，只是碍于之前与黎明签订的协议，彼此一年以内不能公布新恋情。据悉，乐基儿离婚以后拿到了黎明近1000万元的赡养费，与这位小男友游山玩水都是他独自买单。另外，他还大手笔的花了38万元台币买私人海滩送给男友，协助其办冲浪学校。面对伤不起的前任，黎明也只好认栽了，写着新歌《我可以忘记你》来抒发一下感情吧。优酷娱乐播报，陈立八大。马五之夜再度引爆全球，最新 style 即将横空出世，秒叔韩国首尔演唱会4月13日17:30，优酷音乐独家直播。